欢迎来到兔子爱跳舞舞曲分解。接下来要分解的这首舞曲呢，叫做《带我回家》（Take Me Home），是一首非常轻快的舞曲，但它有很多的版本。我们现在分解这一首是非常基础的 A 版本。好，它有右脚起步4个8拍，4个8拍，然后两面强跳，就是12点跟6点钟方向跳就可以了。好，带我回家，没有任何的加拍跟减拍。带我回家 ，Take me home。舞曲分解，右脚起步4个8拍，右脚起，好，右脚先做侧踏点，左脚侧踏点，然后右脚踏并踏点，踏并踏点，换边继续做第2个小节的分解，侧踏点，在右脚侧踏点。左脚踏并踏点，但是要左转90度，踏并踏，刷要刷，好，这里要刷，好，第1、2小节的数拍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刷了之后呢，接下来第3个小节我们做直踵步，直踵是脚尖点踏下去，在脚尖点左脚踏下去之后摇椅步 rocking chair。 好，所以刚刚直踵步 toys truck 哈，然后 rocking chair。 好，第3个小节，第2个小节是刷 brush 哦，好 brush 完以后 toys truck 直踵步，3、2、3、4 rocking chair， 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4个小节一样是直踵步开始，4、2、3、4。好，接着做一个左转踏转90，但这个踏转90呢是慢的 slow pivot turn。 好，先踏停拍以后再转过来停拍。好，所以第4个小节直踵步开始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里的踏转呢，我希望你脚是有一点点往前踏之后，这个左脚是有点浮的，然后再左转之后，右脚是有点浮的。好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等一下要做右踏点，左踏点。好，如果你不服的话，你是直接踩在地上的话，你很难做踏紧接着从头开始的踏的动作。OK。Take me home， 带我回家，连续的数拍。好，我们加一点点的肢体的动作，哈，好，可以选择性的跟来，5、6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